上我人生乐活，观众朋友你好，我是林书伟。不知道观众朋友你有这样的经验吗？睡觉睡一睡的时候，突然被吓醒了。被吓醒是被谁吓醒呢？可能是被枕边人打鼾或者磨牙给吓醒，也有可能是被自己给吓醒哈。那打鼾跟磨牙是一种健康的警讯吗？我们需要怎么样去处理或怎么样去注意呢？今天好好的来谈一谈，来看今天的健康顾问团。陈世宏，世宏联合诊所院长，专长耳鼻喉疾病。廖千惠，中医师，专长体质调理、内科疾病。江真基，敦南立志牙医诊所院长，专长一般牙科、牙齿美容。当然，打鼾跟磨牙一般听来它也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了但是我之前看到一个社会新闻说一对很恩爱的夫妻，竟然是因为老公睡觉的时候鼾声如雷，老婆受不了，于是就诉请离婚那为什么会有打鼾呢？而且这个打鼾的声音频率可大可小那为什么会打鼾产生呢？来，先请教一下院长。打鼾的话，它的产生事实上就是我们空气从鼻腔进入，然后一直到我们的呼吸道里面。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它只要就是有阻塞的部位，那空气跟我们气流经过呼吸黏膜的震动之后造成的。好，那我们可以看这个图。阻塞在哪几个地方？像从空气从这里鼻腔或者是从口腔进去的时候，最容易出现的第一个当然就是鼻腔的位置，然后像我们的下鼻甲肥厚这个地方，或者是说从口腔进去的时候，在软腭这边以及舌根这个地方都有可能产生所谓的阻塞。那比如说我们一天工作很累，那回到家躺下来一下子就睡着，那全身都放松的状况下，这些地方也有可能会放松，那舌根有可能会往下掉，然后包括软腭这里有可能往下掉，就会让呼吸道变小。那原本如果呼吸道就比较狭窄的人，他就可能因此而出现所谓的鼾声。那像刚刚书伟讲到说，为什么有的人打鼾的声音有的会比较低，有的比较高一点，那就是因为它阻塞的位置不同，所以就会出现不同的声音。那像有一种是很像火车，有没有？哇，有点像那种火车的那种轰隆隆的那种感觉，就是好像轨道要震动的那种。因为所谓的震动，就是像我们的软腭的震动就会很大声。那如果只有鼻腔的话就不一样。可是大部分打鼾的患者，他有时候不是只有一个部位，他是不止一个部位的阻塞，很多部位的共鸣。对，没错，所以就会出现你听到不是只有一种声音，它是会连续的，然后持续的一种声音。一般来说，他有过敏性鼻炎的朋友会比较容易打鼾吗？没有错，过敏性鼻炎的话，它本身它这个鼻腔的部分有可能会造成所谓的鼻甲的肥厚。我们可以看这个图。从我们事实上每一个人自己照镜子，事实上也都看得到，不一定要给医生检查。我们对着镜子稍微把鼻子往上撑，就可以看到里面有一个肥肥的肉，就是这个鼻甲肉。那这鼻甲肉的话，像这个是比较正常的。那它如果因为过敏，它最后有可能越来越肿大，越肿胀。对，肿胀到很大的时候，就有可能会阻塞到我们的呼吸道。所以基本上它就是，或者是我们在感冒的时候鼻塞也有可能会造成鼾声。但是如果说感冒好了，然后这个鼻子的这个肿胀消了的话，就会比较好。对，除了肿胀的鼻黏膜以外，另外像我们分泌增加也会造成，因为分泌增加的时候也是会造成鼻子的阻塞。好，那为什么这个打鼾感觉发生在男人的身上会比较多一点呢？男生的话，在我们是研究统计，在40岁以上的男生中年男生，尤其是比较粗短脖子的特别会出现，或者是肥胖的男生特别会出现。那也是因为整个呼吸道受到阻塞。那除了刚刚讲的鼻子的以外，我们还有扁桃腺肥大也会。我们口腔里面的扁桃腺肥大，有的人张开嘴巴就会看到这个扁桃腺像2颗乒乓球一样大，这种也会造成。所以它这个是天生的肥大吗？大部分我们会发现就是小的时候，包括小学以及学龄前的时候，它有发生反复的扁桃腺发炎。那反复的扁桃腺发炎之后，就会造成扁桃腺慢慢的肿大，它还来不及消下去的时候，就再一次发炎，所以最后就会变成它就很大，像乒乓球一样。OK， 好，所以这个也会造成它打鼾的声音比较大，对，然后或者是脖子短，对，没错，比较粗。我们事实上可以看到很多人胖的人的脖子是长这个样子的。
那它这个样子的脖子，它就会脂肪堆积会比较多，就会相对的会影响到气道的大小，就比较容易出现阻塞。然后还有一些人，他是因为先天性的下颌内缩，他下巴整个往内缩，所以他的脖子的部分的呼吸道也是会受到阻塞。好，所以这一些算是比较容易好发的族群了那请问一下廖医师，在中医怎么看打鼾呢？打鼾基本上就一样都是呼吸道阻塞，然后有的时候可能只是因为姿势不良，就是他睡觉的时候可能他的枕头是不符合他的头型跟他那个肩膀高度的，然后或者是说，他可能今天是短期的感冒，暂时性的打鼾而已。那所以像中医，我们有一些像辛夷散啊、苍耳散啊，这些都是可以治疗，就是鼻息肉肥厚，或者是说鼻子里面的痰多的这些问题，然后可以清除。好，所以一般我们讲的打鼾到什么样程度，可能必须要去看医生。事实上，打鼾的人事实上都最好要看医生。是哦。对，为什么呢？因为打鼾的人里面有1/4会出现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那睡眠呼吸中止症事实上是蛮麻烦的，它有可能出现有其他的一些并发症。那所以事实上，我们都建议只要有打鼾的人都需要看医生的。但是他的打鼾，就是说他是偶尔打，他不是天天打，这种也需要看医生吗？我们在打鼾的人，事实上只要看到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的话，事实上都还有其他的问题存在。所以最好是看医生。好，那请这个陈医师跟我们讲，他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睡眠呼吸中止症指的就是说，我们在睡眠的时候，在1个小时内有超过5次以上大于10秒钟的呼吸中止，就称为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可以透过一个睡眠检查，然后给予那种多项生理的那种监测，就可以得到他是不是真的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但是一般我们这样子睡眠起来，其实不会发现嘛，因为除非有人在旁边监控我们嘛。没错。对不对？自己大部分不太会发现。但是有一种状况是，你睡起来之后，你就发现很累。对。大概就是可能你整个睡眠品质是不好的。对，有出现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大部分就是白天他的反应会比较差，记忆力比较差，然后因为睡眠不好，他甚至可能脾气会变得比较暴躁，都有可能。是，对。那这些人的话，就是特别要去注意，他是不是有其他的问题。除了刚刚讲的这些以外，那睡眠如果有出现呼吸中止的，我们发现他出现高血压的几率是正常人的2倍，然后如果出现他缺血性心脏病的人，甚至会是正常人的3倍，而脑血管也就是中风的几率是正常人的4倍。哇，所以它其实是因为打鼾是一种表征，但是它引发的一个后续的健康的警讯，其实还蛮值得注意的。没错。但一般打鼾跟口腔会有关系吗？一般来讲，如果打鼾的病人的话，他可能会影响到，就是说会造成一种所谓的夜间磨牙。因为就像刚刚院长所提到的，因为他打鼾里面其实有时候包含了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症。那睡眠呼吸中止症就代表说你的睡觉的睡眠的过程被叫醒了。那这时候就会影响你的大脑皮质，它控制你下颚区运动的一个脑细胞产生不正常的兴奋。然后这个兴奋呢，它就会造成，就是说，它会接有3叉神经，然后去影响到你的咀嚼肌。那你的咀嚼肌就会产生一种持续很强烈，但是它非功能性。所谓非功能性，就是说不是我们正常在我们的脑部所控制做咬合的动作，它是一种就是非功能性的，然后彼此牙齿互相磨耗，然后产生嘎嘎的响声。那通常这个呢，一般来讲，我们也会归类，就是说它会可能受到3个因素的影响。第一个就是心理因素。那也有遗传因素。那最小的部分就是说，可能你口腔里面牙齿本身可能齿列不正，产生一些干扰的因素。所以经常有时候打鼾跟磨牙会合并发生的嘛？就我们磨牙来讲，一般来讲，我们现在比较倾向于一个理论的基础，就是说你是因为睡眠品质不好。而才启动了这个机制。就不像我们过去可能有一种认为，就是说是因为你先磨牙，然后呢才造成你睡眠不好。那目前我们比较接受的一个理论就是说，是因为你的睡眠的品质，就是包括什么睡眠呼吸中止症啊，或是你平常压力过大那你的浅睡就是说深睡期变短，然后浅睡期增长的时候，你的大脑皮质的这些脑细胞就容易被唤醒。对，所以我们就认为说，这个睡眠不好才会影响到
这个磨牙。所以它的因果在现在医学上会觉得是你是睡眠不好才会造成磨牙。那一般人除非说你枕边人告诉你说你会磨牙，不然的话，我们大概自己会从哪一些的状况会发现说，我是不是有在磨牙 ？OK， 一般来讲的话，磨牙的病人大概50%以上都不晓得自己在夜间磨牙。那我们这里可以提供一个比较浅的一个方式，可以自我检测。就是说，通常有夜间磨牙习惯的人，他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他会发现他的两侧的这个咀嚼肌会非常的酸，很像嚼口香糖嚼了一个晚上，对，会非常的酸。那它这个酸呢，而且是很奇怪的是，它会随着它白天开始，就是咀嚼肌开始正常的功能性运动，就包括我们的说话啦、吃东西以后，它这个酸度、这个不舒服的症状反而会减轻。哦，对，所以他睡起来之后就发现咀嚼肌特别酸。对。但是白天讲话又觉得好一点。对，因为它白天开始恢复功能性的咀嚼。那功能性的咀嚼就代表就是说，你的肌肉的伸缩长度，还有你的那个颞颌关节的位置，是回到一个正常的地方。那反而你的肌肉会得到正常的一个松弛的状态，就是说比较放松。那你晚上夜间磨牙的时候，因为它是在非功能性的状态之下，是一种潜意识的，所以它其实整个肌肉是非常紧张。所以早上起来的时候，反而它是非常酸。然后经过了一天的过程之后，它反而这个症状是解除的。所以磨牙的朋友，他会变成脸型渐渐改变吗？当然第一个影响的就是我们所谓的国字脸，是有可能，因为它咀嚼肌太发达了。哦，对，但是太厉害了。对，但是一般来讲，其实脸型改变，那只是说在矫正上我们还不是那么的担心，因为现在其实可以做一些打肉毒杆菌啊之类的。可是我们比较在意的是，它随着肌肉去影响我们的颞颌关节。所以你的关节到最后你会产生颞颌关节盘的异位，然后会影响你口腔、嘴巴张开的程度。所以我们曾经在临床上会看到有病人，他到最后磨牙，他谴责就是说，他来的时候你会看到，就是说可能他的牙齿珐琅质有被磨耗掉，那会造成可能对酸敏感的一些问题。对。可是慢慢的更严重的时候，你会发现那个病人会来跟你讲说，他已经慢慢觉得他吃东西的时候，譬如说要吃个汉堡，吃个三明治，对，他会觉得他嘴巴开始张不开了。那这个问题是我们认为是在夜间磨牙造成比较大的影响。是。对。